好，现在出现浓浓的烟硝味吗？这个烟硝指的是战争哦，希望不要如此。但是我们看到了美国这边哦，像是国防部长赫格塞斯，他召集了数百名身处在全球各地的美军将领，在下周维吉尼亚的一处海军陆战队基地要紧急开会，不过都没有说明任何的原因。好，赫格塞斯这样讲，赫格塞斯应该知道原因吧？川普也应该知道吧？但是我们听到川普似乎不知情，我们来听他怎么说。Secretary Hegseth is inviting military leaders from all around the country on Tuesday. Will you also be there? From all around the country to what? To Virginia. He's inviting the generals and admirals to Virginia for a big meeting. They're not sure why. Well, I know. I love it. I mean, I think it's great. Let them be friendly. Let them be friendly with the generals and admirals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Why is there something? No, but is there something wrong with it? What is it about? Will you be there personally as well? And what is it about? Well, I'll be there if they want me, but why is that such a big deal? I mean. 好，他最后问说，为什么这是一件大事哦？这个将领齐聚一堂，不是大事吗？好，那当然，川普现在可能比较在意的是加萨战争吧。他说，达成协议的话，相信协议可以带加萨的人质回家哦，以及为加萨战争画下句点。有这么容易吗？我们看到联合国，他说现在以色列每8到9分钟就轰炸加萨一次。好，那当然，现在纳坦雅胡在联大的警告也说，这个哈马斯即刻释放人质哦。他说绝不承认巴勒斯坦国。好，已经戳到了纳坦雅胡心中最软的那一块。好，那当然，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到联大也发生了一些事件哦，尤其是这个嘘声四起哦。我们赶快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之前的片段哦。这联合国大会第80届的会议上面，你看到纳坦雅胡要讲话嘛？他走上讲台时哦，场内有听到吗？响起了嘘声跟抗议声哦，伴随着大批代表，而且起身离席哦。好，这本来应该是以色列这个总理年度国际舞台的重要演说，不过现在成为他面对全球孤立跟外交压力的一个缩影哦，真的蛮多人走的，是对他表达抗议。所以你看到 BBC 他有讲说，当纳坦雅胡站在台上时会议主席多次的喊说，请保持会场的秩序哦，而且敲了木锤来示警。好，那纽约时报也说，现在纽约这数千人也抗议纳坦雅胡的联合国演讲。我们看到纳坦雅胡就在26号上午嘛，有多个团体也在外头联合国大楼外进行示威。好，示威者手上持的标语从纳坦雅胡手中保护以色列、停止战争等话语大家对纳坦雅胡的暴力这个行为真的是看不下去了。好，那在抗议活动爆发之后，微软也做了一件事情，它切断了以色列用于监视巴勒斯坦人的云端服务他说已经禁止以色列军方使用这个公司的服务监视加萨跟被占领西岸地区每天拨打数百万巴勒斯坦平民的电话看起来纳坦雅胡现在真的是让大家都蛮讨厌的。那纳坦雅胡还是很强硬啊，他在联大也秀了地图，我们看到这地图，他说显示出对伊朗恐怖轴心的诅咒，他说这个轴心国威胁了全世界的和平所以他现在不只是加萨还有不只是要保护这个以色列，他对伊朗的部分也是这个觉得非常有威吓的问题好，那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在联大上面强调，必须阻止伊朗重建核子能力他说这个国际社会必须保持高度的警惕也是很担心。但是相对于美国这里呢，美国以色列空袭毁了2.2万的台黎新机这是2025年6月的时候，美国跟以色列对伊朗主要核设施展开了猛烈空袭之后，德黑兰迅速的加快一处深埋扎格罗斯山脉的秘密基地的建设那华盛顿邮报说这检视了卫星影像，就发现说当期的这个工程规模很庞大，隧道的入口已经加固，安全围墙也接近完工，那显示出地下的建设不断持续，甚至有可能在扩张那伊朗也宣布跟俄罗斯要建4座的核电厂，目标是2万兆瓦的核电，以及川普扬言要夺回阿富汗美军基地，那中俄8·1联合声明进行反对，所以看得出来美国跟以色列是一块的，其他人都是反对他们两个的。好，我们先问彬哥。
这个赫格塞斯突然之间要求这些美国的高阶将领，而且据说高达800位，全世界各地跑到维吉尼亚这边来，都被召回了。这到底在干什么？这个当然是大事，怎么可能会是小事？川普不会认为把全世界各地的这些美军的高阶将领全部找回来，只是为了聚餐吧？不可能会是这样吧？因为对他们来说，等于导致美军现在在全球各地的这些最高领导人突然之间呈现真空状态，这个当然是一个很值得重视的一个讯息啊！因为他到底要商谈什么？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军事活动吗？还是要进行裁员？你知道现在因为大家也是人心惶惶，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所以他们说这是不是鱿鱼游戏？就是要把一堆人全部干掉，是不是因为这样？所以不晓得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因为过去美军也不太会做这样，因为把这些人全部都集中在一起，万一被人家恐攻一锅端了怎么办？美国一下子损失800位将领，这还得了？所以我想这一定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只是现在川普在装傻而已。那赫格塞斯也没有对外界说明，所以我想大家就要去看美军在这场集会之后，后续会做出什么样的一个动作，再去判断美军是不是有什么重大的改变。那至于纳坦雅胡他本来就没在管全世界怎么看他了，全世界他只看一个国家，就叫美国，其他都不管，只要美国支持他，他就 OK， 他也不在乎。那纳坦雅胡自己也知道，他做的行为，包括西方世界这些国家都已经看不下去，所以整个联合国会对他有嘘声啊、愤而离场啊，甚至在那边这个喝倒彩啊，这些都是很正常的，他也没在管，他就继续这样讲。实际上，因为在以色列内部，现在他们的法院已经起诉他了。所以对这个纳坦雅胡本身来说，我都已经面临这样的局面，所以战争是不会停的，他不能够让他停下去，因为他的战争内阁如果只要一旦战争结束，他马上可能会被抓起来，所以对他来讲就只有让战争持续下去，所以我不认为加沙走廊会有和平。川普讲的都是骗人的东西啊！现在人质从一开始那么多人，到现在据说只剩下最后48人左右，那这些人能够平安回家吗？我必须很遗憾的讲，恐怕不是那么乐观。而且纳坦雅胡他都已经说得这么清楚，他绝对不会容许巴勒斯坦建国，而且他不是指加沙走廊而已哦，连约旦河西岸他都要把它吃下来。基本上他就是要把巴勒斯坦人全部消灭掉，这就是他的宗旨。因为只有这样才能够让他变成民族英雄。当他变成民族英雄之后，他就可以超越法律，就不用再去管这个法律能够对他产生什么挚爱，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纳坦雅胡的目的就是要歼灭巴勒斯坦人，而美国就是背后最大的帮凶。好，接下来问舰长。我们看到啊，有关于赫格塞斯他要求这些军方的将领回去啊，那现在啊，如果按照《华尔街日报》的说法啊，他就是要传递一个战士精神。什么叫战士精神？战士精神就是我说的算啊，也就是说呢，国防其实应该叫战争部长啊。那这一篇报道里面，有的地方讲的是国防部长，有的地方讲的是战争部长。他说国防部长越来越沮丧啊，因为他们的战士精神议程啊，未在军方迅速得到落实。意思就是什么？没人鸟啊。那现在呢，通通叫回来骂。就是这个道理、啊，展现权威、啊，对，展现权威。然后意思就是，刚刚其实啊，那个彬哥有讲到啊，就是鱿鱼游戏啊。但是那个鱿鱼游戏不是玩那个饼啊，或者是1、2、3木头人啊，不是啊，是你不听话你就糟了。也就是我们这边所讲到的、啊，如果说他要推行的这一个那个觉醒政治啊，他没有办法推动的话，那对不起啊，你就是拜拜的那一个。好，在我学国际法的时候啊，那其实我们要认知一个状况啊，也就是实际上来讲，国际法院它并没有什么强制的力量要求一个国家元首，除非他到其他的国家，那他到的那个国家偏偏又跟他是巴迪啊，然后那就没有办法。那个时候我就问过我的国际法老师啊，也就是说，那这个时候该如何的那个处理这个事情？他说，生命会寻找出路，意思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也是纳坦雅胡啊，你要上台演讲的时候，这里通通都是
不屑你、藐视你，然后呢离开的人啊，那全部几乎快要走光了。那刚刚我们看到那个内容的时候啊，我们大家特别注意啊，我没有看到在那边拍手的，对不起，那就是以色列代表团了。那所以呢，也只有自己人在那边当啦啦队而已。而且其实呢，我们讲到说，纳坦雅胡在里面到底讲到了什么？我们看啊，他在里面讲到的诅咒啊，什么诅咒？他说，这些年他其实是在那边标榜他所做的事情。他说，他打了叙利亚，他打了这个黎巴嫩啊，然后他又对于伊朗又进行攻击啊。其实他应该要做的是把卡达也算进去嘛。你不是也打了卡达吗？所以我们这样讲哦，其实以色列根本就是这一个现在国际社会里面的 trouble maker。可是有人能拿他怎么样吗？没有办法。那实际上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国家，也就是这个伊朗的部分了。伊朗的部分，大家一直都想说，哎呀，你的离心机场终于被炸，你那900磅的浓缩铀到哪里去了？对，到现在一点风声都没有。然后美国有这一个叫做不死凤凰去侦测到有任何的核外泄吗？没有啊。但意思就是没有被打烂嘛，不然一定会有任何的这个红外线的辐射到外面来。好，现在可好了，他在十字镐山又搞了一个地下的掩体。那这个掩体呢，也就是在之前的纳塔兹的南方的这个位置，呢，它的深度高达80到100公尺，正好你的碉堡克星又达不到了。好，接下来问大钟教授。我们知道美国的现役官兵的数目大概是130多万了，是，但其中是有17万多人是派驻在海外主要是在欧洲跟印太地区，但是总将领的数目大概是800多名但是要把这么多所有的将领汇集在一个地方，应该是非常非常罕见，甚至是绝无仅有，所以一定有理由了。那我也蛮同意，可能就是要塑造出样子，就是众将官听令因为假设有重要的这个政策要宣告的话当然你可以还有很多方法都可以做你未必要把它叫在一起，比如说透过文件的传递，或是透过一些召开几次的，因为大家在不同的时区视讯的会议都可以达到同样效果，但是把大家召集在一起，也就是有可能是有些重大的一些政策要宣达。但也有人说因为目前来讲，这个 NDS 美国的这个国防战略报告的这个文件已经在赫格塞斯的桌上，但还没有正式的公布，或是说有一些重要指令要传达，这些都可能。但是的确像刚才镜头里面我相信川普第一时间可能没有很清楚，因为他以为是有一些美国海外的一些盟邦盟友的将领要到华府，要到这个维吉尼亚陆战队的基地里面跟这赫格塞斯有商谈，他以为是这样子。但是记者在继续讲的时候，其实第一时间其实是副总统范斯已经出来，有点是缓颊了，意思说这个没什么了不起，干嘛大惊小怪？因为这个战争部长、国防部长会把相关讯息会上报的，他用这样来做。但我们要知道，因为赫格塞斯很特别，因为他是非建制，他有军人背景身份，少校退伍，但他在进入政府之前，他多次在对国防部军方在开刀。而且他说将官数目过多，全球500多人，包括美国本土，至少再砍20%。还有呢，从今年1月20号开始到现在，有多少现役的美国将领跟这个高层是被迫辞职？那有的走得比较体面，有的走得比较难看。主要是什么？因为只要你涉及到 DEI 多元平等包容，还有所谓的觉醒运动的这些将领，基本上都第一时间把它解职。包括最有名的这个前参谋首长联席会议主席也是因为他做了什么事情？他是第2位非洲裔坐这个位置，但是他在2020年5月，大家还有印象吗？在明尼苏达州这个所谓的这个一位非洲裔的被警察压制而死亡黑人的命也是命。他在这个事情之后这个布朗上将发表了一个谈话，这个就被目前的这个赫格塞斯记在心里，所以最后他是用比较体面的方法逼他离开。但是可以想见赫格塞斯，我觉得他在美国军方目前来说，他是有他自己的指挥的方式跟风格，但是后果还有会不会有一些反作用力，我觉得都有可待观察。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接下来关心持续是川普跟习近平之间的大战哦，已经大战好几回合了，现在持续在进行。好，那当然我们看到川普也记了3个杀招。从哪3个面向呢？我们先帮大家统整这3个部分哦。第一个就是关税，第二个就是跟马斯克和好，再来就是禁辉达到中国。好，我们先看到关税这里哦，现在就是做不到就用关税攻击嘛，用关税治百病，但问题是这个反噬力恐怕也会很大。好，我们看到为了降低美国对进口半导体的依赖，川普现在希望能够有新的政策，那就是要求半导体公司必须达到美制跟进口晶片1:1的比例哦，那否则就会面临一个额外的关税。好，此举就是在推动企业要将制造业转移到美国。好，那当然这个晶片关税是川普很大的一个招数，但是问题是还要看后续买不买单哦。那马斯克跟川普之间的和解也是大家很关心的。我们看到这个柯克之前这个被枪击之后死亡，那在丧礼2个人有并肩而坐。那现在呢，美国政府也通过一个新的合作计划，说要向联邦政府机构提供马斯克跟 AI 的 Grok 模型，那显示他跟就是马斯克跟白宫的关系也正在回温当中。好，那我们再看到还有一个就是禁辉达嘛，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不是想让华为垄断呢？因为白宫的经济顾问示警说，如果中国大陆没有辉达的晶片的话，就会输掉AI 的竞赛。好，这是谁讲呢？是白宫国家经济会议的主席哈瑟特哦，他认为说，中国希望让华为垄断所有在华晶片的销售，就可以获得更多资金来研发更好的晶片哦，跟辉达来竞争。那如果中国停止进口辉达的晶片，其实会输掉的是整个人工智慧的竞赛。好，那川普会祭出杀招，中国大陆习近平当然也会呀，用3枪来回击美国吗？好，哪3枪呢？我们看到就是长兴 A 股上市，还有这个 DUV 的装置，以及华为的算力。好，首先我们就跟大家看到是长兴储存哦，这个存储，它在年初原本计划要赴港上市，好，但是在监管机构的建议之下，他们转而启动是以 A 股上市来辅导进行程序哦，是不是感觉要跟美国拼了哦？所以用 A 股上市的方式来进行。好，那美国科技的媒体有说，中国正以在这个10年低效期的代价去开发一个自主的装置，那用这种高风险的方式来换取光科技领域的独立自主，也就是所谓的 DUV 哦。好，那这 DUV 装置已经成为了中国的突破口，那也被认为说，这研发先进的 DUV 会让中国企业陷入一个10年左右的低效时间。那用这10年的产业低效率换取一个光科技领域的独立自主性，其实蛮多专家认为对中国企业来说是一个极具风险的挑战。好，但是可能也不得不做，因为这也是一个突破口，才能这样子来进行。那是不是要摆脱辉达的依赖呢？我们看到华为现在高调宣布说，他们在旗下半导体效能跟速度上面是不及辉达的，没有错。但是呢，他们会借着蛮力、大规模的串联，还有政策的支持，有这3大优势，他要在3年之内缩短差距，甚至要超赶这个辉达，超英赶美就要把辉达给打败，很有气势。那是不是有这样子的可能性呢？我们看到辉达这边，看到是华为这边轮值的董事长徐直军最新的演讲他说华为最大的杀招不是 AI 晶片，解决方案就是用超节点，超节点做成一台机器，你用5颗，我可以用10颗以数量取胜。好，那川普现在呢，是不是都不想服输？所以在都希望能够说大话，而且每一个战场他都要参与卡，都希望能够赢过中国。我们看到是 NASA 现在在新太空人的部分，它是8000选10，这是什么意思？就是8000人里头我选10个人，就是超级高的精英他们希望能够成为地球首批踏上火星的
他们说要重返月球，然后说这次会插上国旗之后就不会再离开。那也承诺在川普总统任期结束之前要完成这一项目标。他说中国先想到的，但我们会抢先登陆哦，会成为第2场太空竞赛的赢家。好，那太空军的总士官长也认为说，虽然中国解放军还没有掌握可重复使用的技术，但中国透过抛弃式的火箭以及太空加油技术，已经成为了抵消美国可重复使用火箭技术的一个杀手锏。那对比呢，中国大陆这边的北斗重要的项目在湖南这边集中签约哦。那他们的一带一路哦，现在是成功的在推广当中。那这实验室联盟也成立哦，那总部就是位在于湖南的这个湘江新区，还有6个基地都设在北京、雄安、上海、广西，还有西安、武汉，还有深圳这边哦，就希望能够用这个多个领域的需求来聚焦下一代的北斗系统。好，我们看到了川普跟习近平之间哦，各自有各自厉害的地方哦。我们先问彬哥，川普现在当然就是要无所不用其极啊。那如果他现在真的准备推出用这种1比1的策略的话，那我们台湾就首当其冲了。那请问怎么办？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美国的胃口越来越大，那对我们要求越来越多，请问我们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美国是说干就干啊！他最近不是才扣押海关扣押了巨大的这些相关的自行车跟零件，理由就是说什么？他指控巨大这个压榨劳工、压榨这些移工啊这些东西。其实他就是随便找个理由而已啊，讲出来话就是这样，就是弄你啊！因为巨大之前拒绝了去美国设厂，所以他就弄你。那现在如果他要1比1，那以后台积电的产能全部都要移到美国去，那台湾不就完了吗？我们怎么去面对这些东西？政府要告诉我们，我们怎么去面对美国这样的冲击啊？那美国当然他才不管你那么多，因为他现在就是要进行一个霸权保卫战，他认为中国大陆已经在挑战他的世界霸主地位，所以他不断的要用各种方式去打压中国大陆的发展。那中国大陆当然也是用尽各种方法想要突围，想要跳脱美国的封锁，所以就变成说，他现在特别是在晶片这一块，他知道他自己绝不能输。而且我老实讲啦，我觉得讲说什么这个他们只用华为晶片啊，不用辉达晶片啊，其实不是他不想用，因为你不给我你最好的晶片啊，你辉达最好的晶片你不卖给我，那我如果持续用你低阶的晶片，我就永远输你一截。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不得已的，他非突破这个东西不可。所以他为什么要赶快开始集资？为什么要上市？就是要吸收更多的资金，然后想尽办法，希望在这几年之内能够获得突破。那他也知道他在 DUV 的技术上不可能赢过美国，至少短期之内不可能。所以他们就是想尽办法用各种方式绕道。他现在也是在发展他的 DUV 技术，然后用超节点的方式。反正我一个不行，我一个的效能打不赢你，我就用2个、3个、5个、10个，想尽办法去堆出来赢你嘛。这也是不得已的做啊。他当然知道这样做很不经济，而且会大幅削减企业的利润。可是没办法啊，我总不能一辈子被你卡住脖子吧。所以他们希望在几年之内能够获得突破，有这么容易吗？不知道。讲实在话，不知道。这是一场豪赌，没错。可是你不赶快跳脱被卡脖子的这一个关卡的话，你等一辈子被美国在晶片这一块就被它压制住，你没有办法超越它。所以这几年当然是对中国大陆是关键性的挑战，他不得不这样做，因为他没有选择，因为美国绝对不会放过他。讲实在话就是这样。那在火箭这块地方也是一样。那美国现在想要重新赶超，美国说他们会在川普任期之内重返月球，好，你去吧。因为很简单，你要在美国之前荒废了很久的时间哦，你要在这么短的时间去做，我老实讲。这一些被选出来的精英，你们要让他面临如此大的风险吗？如果美国人真的要这样干，川普又这么好大喜功，你就去试试看吧。我觉得到最后恐怕吃苦头是他们自己哦。那至于说在其他的北斗啊相关的方面，美国其实也是雄心勃勃，想要去压制住北斗系统。可是这种东西，美国打算要投入多少资金？如果你资金根本不到位的话，你是做不到这件事。好，我们可以看到之前讲过嘛，战机哦，还有刚刚说的这个川普总统任期前要完成这个重返月球，全部都要在川普这一任之内完成哦。看起来这大家压力都很大。大钟教授，对，而且我觉得我们有个体认哈，就是即便未来几个月之内哈，我们真的有可能看到美中在关税贸易上有一个架构性的谈判结果。
那更有可能真的明年除了 APEC 之外川普就到中国大陆进行国事访问，可能去北京、去上海。但是我们不要忘记美中之间的科技的角力，全方位的较劲，不管刚刚讲的可能太空啦，或是说晶片啦、AI， 它不会停止的，会一直往前，而且会越来越激烈，全方位的较量。那第二点刚才有提到，台湾其实关于护国神山的概念，其实从美国的角度思考，其实已经就不是那个样子。怎么说？因为我们记得一下这个商务部长这个卢特尼克，我记得他在8月20号就讲过，而且是公开的比如说电视节目上说，他说我们基于经济安全跟国家安全的考量，我们不能够把这个篮子，把我们的希望，把我们依赖寄托在离我们8500英里的台湾，而这台湾离中国大陆只有80英里这么近。他在8月20号讲过，2天前9月24号，他又在公开的这个媒体访问的时候讲，几乎是一模一样的话。不过这次他讲得更清楚，他说可能未来我们至少要把这个30%、40%甚至50%要从台湾移转到美国本土，或是美国的这种战略的盟友。尤其是台湾这个全世界这种高阶晶片，可能95%以上，甚至更高比例是在台湾。他是用这样的方式跟视角跟逻辑在看待台湾的角色，一脉相承。不只是卢特尼克，贝森特美国的财长也讲过。第三，这1:1的比例如果根据美国媒体报道，在8月份的时候，其实美国川普政府已经有这样的思考了，1对1。其实这完全呼应川普在8月所讲，他说假设这些公司你的晶片没有在本土大投资、大制造的话，我就要课你100%的关税。1:1，其实它还有一个这个比较弹性或过渡的规定，只要你承诺，假设你承诺要在美国本土生产100万个晶片的话，在你制造这个制厂的过程当中建造工厂过程当中，其实我就可以免除你从其他地方海外进口的100个晶片的这关税，我会有给你这样的优待，但是到最后你就要做1:1，所以这个政策应该就是会这样推动。那对于已经在美国本土大生产、大投资的是好消息，但是还没有转得急的，你就要面临到很大的挑战，你要做一个风险的控管了。郝舰长，我们刚刚讲到美制的与进口的晶片要1:1那它是怎么算呢？那如果说低阶晶片就是成熟的晶片算不算呢？那如果把它算进去的话，也就是你在你国内只能生产低阶的晶片，全部都在我这里生产高阶的那这就有其他的问题了。什么其他的问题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台积电去了这亚利桑那厂这么多的员工那他要继续的 on call， 继续的应付这个全球运筹，但是美国的员工他要 on call 吗？还是因为美国的员工不 on call， 所以我们去的员工通通都在 on call？ 也就是晚上通通都要随时电话一接，你就要立刻到厂区报到，是这样吗？那这样有符合相关的一个劳动法规吗？那但是当然川普他不会管那刚刚大东老师特别讲到美国财长他的确也有讲到这件事情，他是怎么讲的？他讲的是全球经济必须要面对单一风险，这个单一风险就是台湾他讲说99%的高效能晶片都在台湾生产，所以我们看到川普本人以及川普他的内阁，只要讲到台湾，通常都没什么好事通常不是要更高的税，不然就是要挖走更多的台积电的这个上中下游的这些厂商走。所以我想请问我们这样死心塌地的抱着美国爸爸的大腿，最后嘞，我们会不会一无所有？我们什么都没有，最后我们只能生产成熟晶片。可是我们生产成熟晶片的时候，我们可以跟对岸，也就是跟中国大陆进行竞争吗？好像也不行为什么？因为人家变成白菜价啦。所以我们这样讲也就是高阶被美国抢走，低阶又战不赢中国大陆，那我们最后剩下什么？
这个也就是我们的莱尔校长要告诉我们的事啊。那至于说中国大陆他怎么因应这件事情，也就是呢，他现在要求他的一个长兴存储，就是长兴科技啊，必须要在上海上，对不起，在那个深圳上，香港上市。也就是说，我可以掌握到底是哪些人、哪些法人、自然人拥有这一个股票。那也就是当我进行募资的时候，我更有这一个能力，而且当我募集更多的资金，然后我开始进行制造的时候，强化我的那个内循环。再看到现在美国要突然召回了数百位的将领，那是不是要开洗脑大会呢？怎么说呢？这根本跟国安无关嘛，因为美国的防长紧急召回了数百位的这些将领回国。那会议的主旨在说什么？现在曝光了，川普还没有要出席甚至类似那种动员大会像那种宗教动员大会的感觉强调战士的精神重要性，提出新愿景甚至你们是要做什么新的备战体能跟服装仪容的一些标准所以看了老半天，大家讲你到底开这个会把它召回来是做什么意思呢？那有一位知情的国防人士透露，这差不多就是把马赶尽马厩在鞭策达到最理想的状况。那如果叫场面的效果来看的确啦，肩膀上有星星的人更适合作为观众。那这是赫格塞斯向他们展示的场景，跟上步伐，否则你的军旅生涯可能会缩短。好，那所有消息人士都表示赫格塞斯并未打算在会议当中发表重大的国家安全还有相关公告。那到底要做什么事情呢？现在专家说或与国防战略有关新版的国防战略强调美国的国土安全。那赫格塞斯呢，有可能希望借由这样实体的会议，向这些军方直接阐明这些方针。这与近年来聚焦于中国跟俄罗斯的战略相比，将是一个非常重大的转变。好，再来看到就是说，现在美国搞不定中国、俄罗斯还有朝鲜吗？现在对以色列也没有皮条了吗？先看到这个是剑指中俄美国的美军的福特号航舰呢闯入了北极圈破纪录。那北约呢现在也秀出肌肉，美军的此举此部署旨在回应俄罗斯跟中国日益升高的北极区域紧张。那向两国呢发出了明确的战略讯号，来维护争议的水域跟航行自由安全。好，那发布这样的情形呢，坦白讲，那大家也在看这边。那现在李在明也示警北韩对美国稀有核飞弹研发将近完成只差一个关键技术。那另外看到中国的无人机专家从去年2月以来已经造访了这个6次。那这间公司呢也说这些将透过2访中的这个中间商进口中国制攻击无人机还有无人侦察机。好，另外我们刚刚谈到以色列，来看一下以色列的情况。这个以色列的总理在联合国大会发表演说，就没想到非常尴尬的一幕来了，数百位的外交官集体退场直接站起来走人，以表达抗议。那甚至连观众席也传出这种欢呼声。所以像对以色列来说呢，是不是这个情况有点非常难堪的情况？那川普呢又在羞辱他国的元首吗？这是不是不演了？来看一下川普对当面酸土耳其的总统，听听看他怎么说。We've been friends for a long time, actually, even for 4 years. When I was in exile, unfairly, as it turns out, rigged election. He knows about rigged elections better than anybody. 川普一开始呢，当然先高来高去嘛，就说当着两人面大战我们的私人友谊，然后提到说，即便我在野4年他仍是我的朋友。后来指着他说，他比任何人都了解选举舞弊。你没事提这干嘛？现场非常尴尬。好，那提完之后呢，像川普是不是主动送给川普超大礼？现在埃尔段出访白宫的第一时间土航向波音采购了225架的新客机等于是一个非常大的礼物。那会不会也是施压呢？施压土耳其，赶快弃购俄罗斯的石油。川普暗示说，你们土耳其应该要卖给土耳其 F-35的战机正在40架F-16也战机也在采购计划当中。好，先请教这个将军怎么看呢？我认为这个赫格塞斯把住在海外的美国的这些高阶将领呢，通通召回美国，因
因为他们都是拿视讯开会，是不管住在这个意大利、德国，还有韩国、日本、菲律宾等等啊，这些非常多的国家，因为美国在海外总共有800个据点、军事基地，因为美国在海外的驻军是非常多的，遍布5大洲都有。那现在从以前都是视讯会议，现在通通招回来。那我认为是在哪里？我认为在2个问题，第一个人事问题，人事问题，人力问题；第二个我认为是士气，就是军心的问题。是因为在今年2025年的2月啊，那个川普一上任，川普是在今年1月20号上任嘛，在2月立刻把那个参谋首长联席会议主席啊，就是最高阶的将领啊，最高阶，我们这边叫做参谋总长，是把他直接 fire 掉，布朗上将直接把他 fire 掉，直接开除。对他任期还没结束啊，直接开除，让他退伍。那怎么跟你要是他这个布朗上将哦，他在军旅生涯将近40年，他人脉很多，影响很大，你一个拔掉了，其他人会怎么看？是这个样子吗？然后在今年5月的时候啊，他说要裁掉美国这个上将员额要减少，美国上将员额太多了，要裁掉20%。美国上将总共38个上将，美国的军队的规模总共133万，每35000人产生1个上将，是这个样啊。是，那现在算起来就是38个人，他要裁掉7个，那就变成美国上将变成30。你想想看，你把那个将缺变少，那上将缺现在变成中将了，你想想看是高兴还不高兴？军心上会不会浮动？对，美国有5军，陆海空3军之外，加上海军陆战队，再加上太空军，每一个都要砍啊，每个军种都被砍，大家怕的要死，高不高兴？不高兴嘛，你这一上来你要砍，士气影响到了，一定会影响到，所以说人事问题很大。那第3个我们来看呢，就是赫格塞斯他自己，赫格塞斯他少校退伍你统御你管那个38个上将你少校退伍，赫格塞斯有没有赫战功？没有，他只是个我们讲 talk show 出来的少校退伍。你今天好少校退伍，那你要辈分够高也可以，就是我是你们38个上将的，我是大学长，是也可以，因为你是学长，大家也听你。他也不是学长，他是初出茅庐，你这样的话也没有辈分，也没有，那他有没有显赫的军事的学历背景？也没有，他也没有读过军校，就说他是那个军校在这个陆军指挥参谋学院、陆军战争学院、国家战争学院毕业，好像成绩也很好，也没有啊。你看看他们有没有这个赫的这些军事上的素养跟背景，难以服众了。对，难以服众。你要有一个就可以，最后一个他连赫战功没有，就是说我在那个这个前线这个冲锋杀敌，这个斩首这个敌方的这个将领也没有啊。就稍稍退伍，所以他一个来做到这个战争部部长，他是有问题。当然，美国的国防部叫做战争部了，是啊，战争部，那是不是做的这位置坐不稳？有很多人一定对他不服，是那是吧？之后呢回来这么听去，注意到服装仪容，该理的发、该挂的胡子、该挂的这些勋章勋表都要挂出来，还有规定呢，你不能随随便便穿个野战服就出来了，是它是有事先规定。所以我认为，因为这个样子人事的问题，还有稳定军心的问题，因为还有一个就是说以巴冲突，刚才严教授也有提到以巴冲突，因为以巴冲突有美国的部分的官兵认为那是不要再运送武器给以色列了，因为他们在加萨走廊对巴勒斯坦的人是种族灭绝。刚才你在讲了，在我们讲的联合国大会啊。他们也很多人的外交官直接离席了，直接站起来啊，直接站起来离开，对，直接不听了，然后甚至退场，你就知道，那美国军方对这一方面也有人反弹，说我们还运送武器去给刽子手、给屠杀手吗？是这个样，所以按照讲，美国的这国防部、战争部他的面临的压力非常的大，军心上是有一些波动。当然，美国是民主国家，要怎么按照这个法律、按照行政规则来走。但是问题是人心也会浮动，有人认为我不要做这个事情，这大家都不做，那谁做啊？这个是上级下的命令啊，所以大家就变成要贯彻命令，所以才会有这一个说法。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这些都是有一些猫腻在里面的。那我们现在讲到土耳其现在是什么？最重要，土耳其很早就一直想要买 F-35逆中战机，因为你知道土耳其跟希腊是不搭嘎的，为了爱琴海一些岛屿的问题，还有这个空域的问题。两个以前有土西空战，土耳其跟希腊空战有幻象战机打这个土耳其的，因为希腊有幻象打土耳其的 F-16，也有希腊的 F-16打土耳其的 F-16，两个在那边打，所以两个现在都在抢，看谁能最先买到 F-35逆中战机。现在好像土耳其好像略占上风他就很高兴，是吧？大买波音飞机，为什么？
他要讨这个我们讲了讨川普欢喜啊，大买波音飞机啊，然后再讲一些好话，是这个样啊。因为他如果土耳其买到了这个 F-35，那就这个整个空权就在土耳其手上了。那希腊怎么样？但是大家知道，土耳其它是穆斯林国家是北大西洋公约唯一穆斯林国家。那希腊本来就是西方人，所以本来是土耳其有点在北大西洋人不搭嘎。但是现在先拿到，你说对埃尔段来看，土耳其总统埃尔段来看，是不是一个好消息？所以他就有点讨好川普的感觉。好，请教聂建中老师。OK， 先讲到刚刚讲到一个战略部，他们现在是以守为攻，国防部先不防，战略部用攻，这是美国的做法，他就是一直 attack 是川普的想法。对，好了，现在赫塞不管他少校或怎么样，这个其实也不重要。各位想想看，我们的台湾其实连军人都不用再当过或有什么叫战功，只要到了这个位置就可以指挥一切了，所以从某个角度来讲，当然其实我是认同将军的啦，只是我觉得有点提醒，就讽刺说台湾有没有真的以这些专业来任命？其实我们自己要想一下，可能更严重。是我先讲一下刚才这个国防部这个战略部这个问题。我们知道古代啊，将领征战骑着马到了边塞区，可能一驻足就很久，因为要防御。可那久而久之，你知道皇帝真的不知道他们在想什么、看什么。对，天高皇帝远。召回开会，对，回来。当然我也分析一下，有些我也赞成。就第一个，其实川普是非常有想法的人。第一个回来，他要有主控权呐，讲不好，就是刚刚讲人事的部分嘛，他有些部分要裁员，有些部分自己要调动，由他来决定。当透过这个 Hegseth 这样去做。第二个呢，士气，刚才讲没有错。士气，但是他一定会讲话鼓舞士气，我们要多强，我们美国多伟大。对，但是我就会反士气啦，一样，就他的鼓舞士气是川普自以为是的。可是人都有一颗心，当这些军人又很害怕，我回来是不是要被裁员呢？是不是要被降级了？会担心这个士气反而会反，所以美国现况以川普来带领之下，你说要把军人士气提高，我还只打一个 question mark。第三个，我觉得是川普要告知，我觉得他是怎么样的，要实行川普的意志和意愿。那我想怎么样，军人要怎么听我的？现在国际情势怎样，他们一定会有一些类似的训练，是这样子。我觉得这个问题在这了哈。那第二个呢，我要讲说，的确，大家刚刚讲种族灭绝，我想一路走来，大家都有看得非常清楚。以色列啊，他所用的做各种动作有没有？即便他国家小，或许因为他国家地址真的小，他所以从打伊朗到整个要把整个所有的哈马斯啊，甚至真主党全部一系列消灭，无所不用其极，真的打到了，甚至不管人家假设有一个哈马斯在中间，旁边有100个善良百姓，他照打的，这种已经是非常没有人道、没有道德的一个属于种族灭绝。那所以呢，你说联合国这些站起来，你说是不给面子吗？我说不是，是觉得恶心。你还敢出来讲话，全部都想走。那这些人讲不好听，对美国就不敢，对不对？5月26一个 GPU 这个武器的炸弹深土炸弹炸下去，其实啊，如果不是美国也被骂惨了。但是因为美国大家敢怒不敢言，如果是美国讲话，大家不敢走，你知道吗？还要被川普训一顿，你们到下地狱也不敢走。但以色列算老几，而且我们觉得你很恶心就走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家要看清楚啊。我最后呢再回来讲刚刚讲的一个新闻哈，就是我刚刚一直觉得有些新闻我们听听就好。你说俄罗斯不是放出一个消息吗？刚刚讲这个消息我是这样分析了，应该多多少少这似乎不会是空穴来风，多多少少俄罗斯有帮中国训练，但他训练人员、训练空降，不表示是攻台，他只是把它连接在一起。我讲不好听，我很怀疑有可能吗？是为了攻台吗？这是目的，他是我觉得乱连接。对。应该是有这样，因为中俄韩，我讲现在西方世界说有邪恶轴心嘛，邪恶轴心里面讲除了讲主要的几个国家，大家应该知道，中国、俄国、伊朗，还有北韩，有3个国家是有核人的、核武的，全世界核武是8+1嘛，以色列。那现在来分的话，讲不好听，他现在又谈到了，刚刚不是也谈到吗？中俄印8，讲不好中俄8+1啊，这几个国家，巴基斯坦也有核啊，伊朗是想建核，然后被以色列想把它压制。你现在去算那个数目，现在很可怕。各位如果仔细去看了，5大联合国理事国，中俄美英法，美英跟着美国，你说有多大？那现在中国、俄国其实已经核人也到了一定水准。现在北韩你讲邪恶轴心也好，或者这邪恶是西方定义的，巴基斯坦进去，这核势力可能会超过美国。那美国所以要保护以色列啊，因为以色列它其实有啊。所以你知道现在是有很多的地缘政治的考量啦，所以这个所谓的国际情势的变化，我觉得很有趣，我们都要慢慢观察。是，好，请教尹教授怎么看呢？我就想到这个赫格塞斯啊，那个他是少校嘛，刚才将军讲了，之前也有一位美国的国防部长叫做麦克马拉，他是中校，但是他是
Berkeley 毕业，他就是学历很好，他是2次大战去投完军，然后在福特做得很棒，是，然后才进入这个当国防部长啊。那就是他可能没有什么特别的战功，可是至少他在民间是很有声望的，是啊，把福特这个整个企业给做得很好。那请问赫格塞斯，你就是一个 talk show 的人，然后呢，你又只有做一个少校，哇，我觉得这些文人哦。当他们做国防部长，他们觉得说，哇，今天我要让这些将军知道我现在是老大。你看，我把他们全部下马威了，这些星星满天星啊，全部召集来在我的麾下，然后我来训他们一下。我觉得这些文人当国防部长会有这种冲动啊。就川普自己也是很喜欢这样。川普，你看他一开头的时候，第一任的时候，觉得说我把几个将军当做我的国防部长，当做我的这个幕僚长，当做我的什么那个国家安全顾问，他就很喜欢去搞这些。对，后来发现这些将军就说你这个做的不对，他马上又把他们都弄掉，那找更没有资历的，因为这样子就是这个像赫格塞斯就他完全不是靠自己的什么战功得到这个位置，完全就是巴结川普才有这个机会。靠他的忠心。对，所以他今天当然有回馈啊。那我觉得这个是。我只能讲蛮恶心的，看到赫格塞斯，我觉得很恶心啊。刚才你说这个内塔尼亚胡，但内塔尼亚胡啊，在联合国大会的时候被人家这样子走出去，就见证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们台湾应该要加入联合国，因为我们的外交官绝对不会当场离席啊。我们的应该很有礼貌，我们会很有礼貌，彬彬有礼，对不对？让美国很开心啊，不会有发生这样的事情，我觉得今天看到这个川普啊，这个你今天哪壶不乐提哪壶，今天你去讲这个，就如果说是这个土耳其啊，我们说埃尔多安他是有被碰到过，因为做票跟他同样的遭遇啊，譬如说你今天讲接见巴西总统这个以前的那个前总统 Bolsonaro， 他会觉得他被做掉了，对不对？那你可以同情，这个是做票者哎，是你讲这个话，真的，我觉得川普有的时候还是他故意要刁他的，对，也不知道是故意还是不是故意。我觉得，然后呢，川普还讲了说，哇，我好像曾经也被放逐过在外面啊，再也这样，然后4年，然后你还对我还不错，所以我觉得川普当然也愿意就是让土耳其能够跟美国关系改善一些，不要那么亲近俄罗斯，或者是说跟中国、伊朗这些比较接近一些，但是你讲话稍微要小心一点啊。是。那我觉得另外就是，当然很简单，今天俄罗斯如果说是有训练，我很同意这个聂教授讲的，他们有各种的东西，我们每次都想很多，包括中国的一些航母一些东西，大家的假想就觉得说台湾受到威胁，可是中国的假想敌可能不是我们啊，我们很喜欢把自己变成就是我英文叫 besiege mentality， 就是好像有那种被迫害感的那种啊。我觉得不必，就是他们有他们大人玩的东西，那我们在旁边看看就好，不要每次都觉得说大人对号入座了。对，对号入座，我觉得没什么意义了。是好，我们再来看到现在哇，这个李强啊，神比喻中美关系，他怎么比喻呢？他说这个李强以夫妻来比喻中美，说会争吵，但是关系仍然紧密。好，这个中国的国务院总理李强呢，到纽约出席联合国大会25号的时候呢，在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还有美国商会学者、企业负责人会面。他说：“夫妻之间呢会有分歧啊，但是他们仍然保持的非常紧密的一个关系。”那新华社的报道呢没有提到夫妻比喻，但引述李强说，中美关系也可以成为，也应当成为伙伴或朋友。好，那大家再来看到是 APEC 川习会只是前菜吗？美国学者说，川普访中才是重头戏。美国的智库的资深顾问甘乃迪他指出说，中国永远都会等到最后一刻才会提出具有影响力的条件。那等到川普访中时，美中才有可能会有更大的协议。再来看到的是现在呢，那川普现在晶片也出招了说美制跟进口要1比1。川普政府认为大减美国对海外制造的半导体的依赖，正在考虑祭出新政，要求厂商美制半导体要从海外生产的进口的跟半导体数量是要相等的。那知情人士指出说，如果厂商无法维持的1比1的话，将会被课关税所以像川普也出招了，那也推制造业以美路透社说呢，这个川普眼里
依含这个晶片数量来对电子产品来课税，正在考虑说对每一台这个外国电子设备你的晶片数量来征收关税，那将会推动企业制造来转移到美国去。那对比呢，现在晶片战延烧嘛，外国媒体报道说，中国现在要自家的晶片商在境内上市，因为现在中美晶片战持续中国大陆传出说，要监管这些部门，包括要求这些储存在内的，或是领先开发商在 A 股上市的，来加强风险控管的股东结构，让当局呢更能够掌控战略性重要企业股份的投资类型。好，那另外呢，包括无人机的部分呢，现在美国的法院判大疆创新败诉，那维持呢将它列入国防涉军的这个企业名单当中。好，那大疆呢，2024年10月18号就美国国防部呢将其列入中国军工企业清单呢发起制裁一事来提出诉讼。那美国法官呢26号驳回诉讼，那指出说国防部有大量证据，而且支持其结论。那指大疆对中国的国防工业基础有所贡献。那你要知道，大疆市占90%美国打压中国的无人机反遭反噬，连自家用户现在都抗议了，包括什么？包括你看，警察、消防部门在内有6000多家的机构呢，联名反对禁售法案，直言关税再高也会买，所以根本没人来管你了。那说最后，如果你禁售的话，只会影响到美国自身的生产力。那现在美国的业界人士认为根本没得选表示美国制造的每一架无人机都比大疆还要差，而且还要来得贵。所以你是极度依赖中国生产的零件，那你凭什么去封锁人家？那另一个方面看到金融的部分中国大陆呢现在这个数位的人民币国际的运营中心在上海设立形成3大业务平台。那专家认为呢，这个是凸显数位人民币在跨境应用的场景的基础设施建设，来进入实质化的推进阶段。另一个部分来看到，现在中国现在成为黄金的新首都吗？习近平现在邀请各国的央行把黄金移到上海来托管，那所图的是什么呢？中国的央行计划利用上海的黄金交易所，吸引一些友好国家来这个央行来买金条，而且要储存在中国境内，成为外国主权黄金储备的这个托管人。那这是跟美国在抢主导权吗？因为之前已经有传出说，很多国家开始计划从美国撤回黄金的储备。好，先请教聂教授怎么看目前的情况。OK， 我一个一个来，先讲这个。我讲美国中国要去美元化，这是一直抢得非常久，因为全世界大家都知道，美国它一只长臂管辖的手管了全世界，只要你用美元，全部都是有控制。可是又不能不用，它是唯一清算的工具。一直从1944年7月 Bretton Woods 的美元黄金就绑桩了。是。可1971年8月10号，虽然尼克森总统说要宣布放弃，因为他们那时候赤字严重，可到年底又锁回来，到1973年2月10号真的放弃了。可是他又去绑了石油，所以黄金石油又绑桩了。这时候呢，你知道全世界当然就在美国的这个主控之下，就变成了一个霸权的存在。好，那我现在讲这个黄金储备这是应该算是这个其中这一招。当然，你这边也讲到了 CBDC 这非常重要，就是 Central Bank Digital Currency， 要央行的数位货币。这个我要让大家知道一下，因为我们做过一些研究，在2019年，其实 CBDC 它当时是用4个试点，因为大陆是用试点的。它开始的就是给那种公务人员的一种外出的补助款的一半给你 CBDC， 就是Digital Currency 数位货币。它用国家操控的，不是那种比特币的那种数位货币。是。它给你的时候，你会愿意接受。接受它从乡城区，乡村在哪？苏州的旁边一个小区，延伸到乡城，然后就会苏州就延伸到上海。那北边就雄安区，就影响到北京。西边是哪里？是成都。南边是哪里？深圳。深圳其实做得很成功，它300多场基本上很成功。那只要全世界用电子支付呢，未来呢，只要用了中国的一套系统，比如它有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电子这个支付宝，影响了中东、中亚一些国家，就有可能很多国家会用人民币。可这个要打出去不容易，因为我们的电子的未来还不知道会走到哪里，所以中国很早就走，这是 CBDC。那黄金呢，当然很重要，就最传统还是靠黄金嘛。黄金本位，大家知道战乱的时候一定是储存黄金最有机会，因为它是最贵金属。当你存的越多，大家就越相信你。还有跟你的实力有关。那为什么要存伦敦？为什么要存美国？那非常清楚，因为它以前是最大金融市场。上海俨然也慢慢是因为中国的经济起来了。现在它只要国力够、实力够、军事实力够，很多国家会愿意。像东南亚就有表达愿意放回去。你不要以为说
我召唤你们来上海来放黄金，他们不会去，会的，因为他实力已经到的，大家相信，这就会去。还有我刚刚不是讲到这个黄金美元石油吗？对，黄金它来，石油也是一样。中国想了很久好几次啊。2018年1月18号成立了一个所谓的能源期货交易所，用什么？你都要用美元，没有这个就要用人民币交易，你看多聪明。然后呢，过几年以后到海合会不断开会，希望这个海合会的沙特阿拉伯国家用人民币来清算，结果都有买了几单。所以我觉得这一刀呢做的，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前卫哈。那我当然在这个最后讲一下李强，我讲这件事，我觉得我不喜欢他用夫妻比喻，为什么？因为夫妻比喻是有情感的，这两个是有连结的。是，我觉得中美之间并没有那么深的情感，也没有连结。应该用什么比喻才比较好呢？我觉得就是一起合伙入股的朋友或者兄弟，都可以，因为你们将来有利益的想法是各怀鬼胎。夫妻基本上结合没有那么多各怀鬼胎。不过我也想，李强可能是到美国去讲话。你看以前杨洁篪到那个或者是那个王毅在有一阵子，尹中华他们讲话不是这样啊，因为他们受不了美国欺负以后，讲话还是很狠。你现在是要低头吗？说不好听，这一点我不是很赞成。还有，我觉得不需要这样讲，我觉得甚至这种口气有点像川普啦。那川普不就是李强变川普了？我们是好朋友啊，到哪都是好，再坏的敌人都是好朋友啊。我觉得不需要，因为我觉得，除非中国认为他的实力已经有点差了，否则的话，我觉得他要有点架子。最后我讲一个大疆这个无人机厉害了，是因为无人机的出现，当然就是我们新科技的其中的一个。现在连军事航太全部都要靠无人机，请问你无人机多厉害？美国当时也出现一个问题，就是在1985年9月20号用货币战打日本的时候，后来也打了个半导体科技战，当时也是不进日本的这个半导体，结果日本的自营商就很紧张，说我们没有怎么活啊，后来又开放，所以美国会变化，他要人家买单。大疆你要去告他，要去锁他，我告诉你，你不买你更惨。当然大疆从利益角度量，当然希望你卖你美国，但你美国的不买，你到时候没有无人就完了。因为你看去年 Hershey 不是在他们的五角大还签了一个 memo 说我们要做无人机计划，什么意思？他们已经落后太多，就跟他们制造业、制船业落后太多一样。想学那个甘乃迪中央1960年说我们要航空计划要赢俄国一样，现在跟以前时空背景变了，现在他们要追中国，在这一点追不上，所以他们的无人机的计划，他们的政策如果失败，他们会更惨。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请教严老师怎么看这个李强用夫妻来比喻中美关系？我想他可能就是说，我们床头吵，床尾会和了啊。然后呢，可能就是这个历史上面真的美中的关系算是不错，就是从19世纪啊，包括即使美国是八国联军的一部分，大家都还会记得美国是大概所有强权国家没有在中国有势力范围的啊，所以这些关系我想都还是存在的。那但是用夫妻比喻啊。就真的是叫做同床异梦了，现在没办法。然后吵架的时候，我最记得我一个同事讲的话，他说一吵起来就会去翻旧账。夫妻吵架是最可怕就是翻旧账，就把所有东西以前哪个地方都记得，所以其实也蛮危险的哈。但我真的要看，我觉得说今天川普跟这个习近平会晤啊，然后APEC 先是一个会外会，然后可能明年访问。我觉得我们很惨，我们就被吊在那里，好像我们所有的行动啊，美国对台湾的政策，包括赖清德总统能不能够过境美国到拉丁美洲邦交国去访问，全部都要等这些东西都过去了。是，那万一要拖到明年5、6月才有访问，那我们跟美国的外交是不是就停摆在那里？也会影响到台湾啊。对，当然会影响到。那我觉得美国这个晶片说什么1:1哦，1:1，我真的是觉得你到底是在讲是什么？他讲的好像很简单，1:1是这个。到底高阶的跟低阶是不是可以混在一起？我只要总数一样就行了，还是说一定要每一项都要1:1？那牵涉很深哦，那就很深了。所以它这个东西啊，其实实施起来是有点问题的。因为1:1，如果今天我说，那我今天我进口用数量来抵代质量可以吗？或者我质量抵掉数量？我觉得这些都是一个他们要必须更考虑很危险的、很复杂的东西啊。那我觉得美国自己，应该怎么讲呢？就是他这个，你先把国内到底这些事情，让大法官把这个川普的一些经济政策，包括关税，先确定一下好不好？让全世界知道我们到底要不要
真的跟你去走，因为到时候最后我们都全部都追了以后，结果美国判说这个与宪法抵触啊，那不能做，那我们还在忙什么东西？所以我觉得大家都等美国最高法院真做个决定吧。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大疆无人机在美国市占率将近90%，是。那它为什么会市占率那么高呢？因为它有那个大疆无人机有3个特色，第一个它价格便宜，价格便宜了。你在同样的规格、同样的性能 ，CP 值最高。对，因为中国大陆生产成本低，是美国生产成本高，你在美国买一架的这个美国本土所生产的无人机，同样规格买大疆可以买3架，买3架，买3架，3架算便宜，3到4架，我只讲保守一点，对，那你要买同样规格，同样的你要买要花3倍的钱吗？没人要花3倍的钱呢。